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说一下这个小八哥刚到家的时候，我们应该怎么去养啊？30天的鸟，20多天的鸟，我们应该怎么去注意事项啊？鸟到家，首先第一件事，你就把它关在笼子里面啊。为什么呢？因为这个鸟在我们这里，它都是关在笼子里面的。你到家的时候，你就不要玩它。要想玩，先放在笼子里面养个3天，不要让它在家里面到处飞啊。它如果在家里面到处飞，是不是你就忍不住要用手去抓它？只要你用手去抓它了，以后这个鸟就很难驯了。所以说到家第一件事就把它关在笼子里面啊，静养个3、4天以后，再去喂食啊。因为说虽然说这个鸟已经30天了啊，但是这个鸟它还不会自己吃东西啊，它不会自己吃东西，它还是要守喂的。但是我们守喂的时候不要去抓它啊，把那个饲料搓成多大呢？我举个例子啊，再把饲料搓那么大啊，就这样子拿着往那鸟嘴巴里面塞啊，你站在笼门口往里面塞啊，鸟看到食物之后，它会往笼门口跑，你在笼门口一塞就进去了。但是前提就是前面3天一定不要去抓它啊，为什么呢？因为这个鸟它不是半毛的，半毛的话它对周围的环境它无所谓。像这20多天、30天的鸟，虽然说这个鸟手养的啊，还不会吃东西，但是它换了一个新环境、陌生环境，它是害怕的呀，是不是？因为它的大脑已经发育好了啊，它知道什么东西危险，什么东西不危险了。不像半毛的，它不知道什么叫危险啊。25天以上的鸟，它就知道危险了。所以说，突然到一个陌生的环境啊，它对周围的东西，它都感觉到害怕啊。尤其是你还用手去抓它，它都认都不认识你，你还用手去抓它啊。但是只要你们记住，只要你们小的时候不是小的时候，只要是你们收到货，把它放在笼子里面养啊，前提就是不要用手去抓它，不要去吓它。放的时候放在墙角啊，墙角不要有其他东西，尽量不要有其他异物、杂物什么乱七八糟东西啊。静养个3天以后啊，它对周围的环境熟悉了，对你熟悉了以后啊，那个时候再开始训啊，这点很重要，一定要记住。到家的时候不要把鸟放出来到处飞，一定要关在笼子里面啊。这就是30天左右的鸟收到货所要注意的事项啊，因为它不是半毛了啊，因为它已经有意识了，它知道什么叫什么怕什么，它知道什么东西害怕，什么东西不害怕啊，它已经知道害怕了。所以说一定要记住这一点啊，你只要记住这一点，你后面好训得很啊。如果到家有些老铁等不及，到家就使劲抓，跟着后面跑，这样子啊，你的鸟它就是什么呢？它就会怕你啊，见到你手就怕，后面的话你在训的时候，它有可能啊，就是什么情况呢？后面你在训的时候，它看到你手就怕啊。你只要收到货啊，放在家里面静养个3、4天啊，每次只拿食物在笼门口引它就可以了，其他的任何都不要去训啊，因为你放出来你根本就逮不到它啊，你让它上手它肯定也不上手，因为它对你不认识呀，是不是？你先在笼门口喂个3天以后，它认识你了以后再开始训啊。感谢各位老铁啊支持啊，拜拜。